清明节是慎终追远的重要日子，许多民众都会趁着清明连假前后去扫墓，借此追思逝去的亲人。为了避免扫墓时发生火灾，新北市消防局第四救灾救护大队特别提醒扫墓的民众，一定要记得四不二记得，希望大家在扫墓之余也要注意防火，不要随意的丢弃我们的烟蒂。那另外我们不可以任意的烧杂草，那我们要不要让冥纸乱飞，那另外不要燃放爆竹烟火，那另外两个记得就是记得把垃圾收拾带回家，另外记得扑灭余烬。新北市消防局第四救灾救护大队组长吕成威表示，以往最常发生的状况就是民众会将墓上的杂草割除之后进行燃烧，一个不小心就可能导致延烧，又或者余烬没有确实扑灭，都会造成火灾。而在清明连假前后的周末假日，第四大队都会派员在公墓提供简易水袋，方便民众扫墓时扑灭金纸燃烧和洗手。公墓的地方我们都会有消防车的一个进驻，我们会提供水源给简便的，让民众可以随手可以做浇灭这个余烬或者是洗手的一个部分，我们会来做相关的一个服务。新北市消防局第四救灾救护大队再次呼吁民众，清明扫墓务必要注意使用火源，避免飞灰余烬引燃杂草造成山林火灾，一定要遵守四不二，记得人离火灭是最高原则，缅怀祖先才能够安全无虞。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。